面对女人的疯狂输出，强哥也被打得猝不及防，操起一根高压电朝着女人的脖子插去，强大的电流瞬间将两人炸飞。可女人很快就恢复状态，使出全力一脚，直接踢断了强哥的脖子。难道就这么死了吗？没想到下一秒强哥又坐了起来，双手抱住自己的脑袋，咔嚓一下就安了回去。不得不说，美国电影是真的敢拍。恢复实力的强哥就要找女人报仇，很快就发现女人的身影。强哥回头叫朋友先躲，两人也真是实在，丢下强哥一人直接开溜。可就要开枪时，却发现子弹已经打光了。但强哥有的是办法，操起一罐氧气就朝着女人脑袋砸去，一下两下打的那叫一个爽。我操！这女人脑袋竟然会转圈！强哥见状只好使出洪荒之力，没想到氧气罐被女人一拳干爆，两人从走廊打到卫生间。被打懵的强哥又操起一个尿壶朝着女人打去，尿壶被瞬间干碎，但也没对其造成什么致命的伤害。此时的强哥还不知道，这个不要命的女人将是他一生的噩梦。非常生猛炸裂的一部科幻动作电影，老铁们不妨去看看原片，绝对不会让你失望。